大便秘结、饮食积聚、消化不良，是很多小孩子咳嗽的一个主要原因。大家好，我是杨医生，今天的病案分享跟大家聊聊咳嗽。有些人不耐烦了，说咋又是咳嗽？总讲咳嗽，总讲咳嗽。没办法，最近这东北的天儿啊，流感比较猖狂，所以说咳嗽的患者比较多。再有呢，就是我讲这咳嗽，你就听吧，一听一个不一样，一听一个不一样。所以说呢，都有值得听的那个点啊。那这个咳嗽呢，是一个小孩儿，而且总咳嗽。家长呢，虽然说没给他做那个支气管激发实验，说确定哮喘，但是通过他这个咳嗽的频率，家长就一口咬定，哎，我这孩子呀，有点像哮喘，就像你们所熟悉那个咳嗽变异性哮喘。非要跑这儿说治一治，我说没诊断呢，咱别那焦虑，咳嗽咱就治咳嗽，总感冒，一感冒咳嗽就不好。然后一问咋的呀？大便那是相当的不痛快了，就小孩儿那便是1周去1次，你说这个挺干了，是不是啊？挺吓人了。你说那小孩一天不少吃，哎，不往出排便，这能身体健康吗？然后就是他所关心的就咳嗽，哎，痰呢有。但是孩子说从来咳不出来，哎，有点痰咽下去了。小孩他不会咳痰呢。舌有红点，苔呢薄黄，脉显小数。这个咳嗽怎么治呢？关键点我写在最前边了，把咳嗽都放后边了。这个孩子大便不通，是他反反复复咳嗽不爱好的原因。咱们不都讲吗？这上边是肺，底下这是大肠，这是哥俩，这亲哥俩。咱一整说哥们儿，那都是什么呀？那说交的朋友而已。那纯哥俩。从这个脏腑的角度来讲，那比谁都亲。他这气儿通不通，跟他有密切的关系。他都不通了，他这气儿，你想象一下，那得是啥状态呀？唇亡齿寒的这个道理。所以说，大肠之气不通，大便秘结，饮食积聚，消化不良，是很多小孩子咳嗽的一个主要原因。干啥呀？你得先消他食积，先调他脾胃，这样你才能治疗他咳嗽，甚至治疗他咳喘。所以说呢，不用我多言，舌脉表现都是有火，有火咱就撤火，直接上9大黄。不要以为这玩意儿是虎狼之品，你就看着大便秘结的，体质不弱的，那该用就用呗，啥虎狼之品呢？那就是植物，那植物你咋看它像虎狼，它也不带咬你的。所以说该用咱就用，量大量小的事儿。然后呢，止食后破，这个就是我们所说的小承气汤，先给他解决大便不通的问题。他有毛病，先修这儿，给这儿修好了再管他。然后呢，通便嘛，你就得润火麻仁、杏仁，再加上白芍。通常来讲啊，我愿意整点赤芍，这玩意儿啊，对缓解嗓子这个紧，哎，不舒服的这种感觉，我认为比白芍能好点。它俩有啥区别呢？一般来讲说，白补赤泻，你白芍啊偏补多一点，你就补肝血，那你用白芍，少整赤芍。然后呢，再有一点就白收赤散，白芍具有收敛的一个作用。你比如说止治血，你止治汗，止治这个肚子疼，那用白芍。那么赤芍呢，散，具有活血的一个作用。这是它俩主要区别，不是色儿不一样，是功效它也有差别。所以说这个方干啥的呀？就是原本治疗便秘的一张方子，先把他的问题给他解决，大肠一通了，然后你再想着治肺。咋治肺呢？不就是化痰止咳吗？整点瓜蒌、石膏，用这些去清肺、化痰、止咳。在这个方子的基础上，你说你再整点前胡，你整点桔梗，配上杏仁止咳，那都是事半功倍了。重点是啥呀？重点不是止咳，也不是平喘，也不是化痰，重点是你得把大肠打开，闸门一放开，肺子就好过了。肺子好过了，你给点止咳药，它这个咳嗽就能够缓解。所以说今天的这个咳嗽从大肠来论治的病案跟大家聊到这儿，谢谢大家收看。